爱说长江，解说词节选。这是二十多年前一部史诗般的电视系列节目《话说长江》中的影像，拍摄者将镜头对准了中国最长的河流长江，记录下与它有关的神奇自然、厚重人文和长江流域人们的生存状态。上世纪八十年代，中国人的生活正面临着翻天覆地的变化，时代变迁的急促脚步成为《话说长江》中最具历史张力的影像。这部长达25集的系列节目来自4000多分钟的电影胶片素材，鲜活的画面背后是历时整整一年的艰辛拍摄。1983年《话说长江》播出，创造了一个万人空巷的收视奇迹。当年的报道这样描述，每到星期天的晚上，数百万中国人便坐到电视机前收看由中央电视台播放的电视系列节目《话说长江》。对于当年的人们来说，这是一次影像的盛宴，更为重要的是，这条巨大的河流给他们带来了澎湃的激情和油然而生的民族自豪感。一个个难忘的画面成为人们心中激动不已的时代烙印。通过电视荧屏，中国人第一次完整地看到了这条从远古走来、养育了中华民族几千年的母亲河的真实容颜。2004年，距离《话说长江》播出整整20年后，中央电视台《再说长江》摄制组沿着当年开拓者的足迹，又一次开始了大规模的拍摄。20年对于人类历史不过是短暂的一瞬，但是对于世纪之交的长江却留下了无法磨灭的印记。从险峻的峡谷到世界上最大的水力发电工程，从荒蛮的两岸到今天高楼林立的现代化建筑，长江正承载着一个巨变的中国走向世界的舞台。